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9月26号礼拜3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长候选人苏焕智上午由10位无党籍议员参选人陪同，做伙召开记者会，并且宣布发起新台东草根民主连线，共同参与年底县市长甲议员的选举，希望拍破蓝绿，用无色甲青的理念来实现理稳台东片的世界。伫现任议员张王雅云甲市长候选人苏焕智的共同发起，结合一寡志同道合的议员候选人李宗智、蔡树杰、陈坤和、林伟、王太富、陈志峰、甲黄永如等议员候选人，上午联合召开记者会，并且宣布发起新台东草根民主连线，希望拍破蓝绿的恶斗，用无党国产的理念实现民主台东世界。我们大概都对目前的民进党的执政都有相当的不满意那么对于两党也都有不满意，所以我们对于整个台湾社会台湾的社会台南应该安怎行呢？应该都有一些新的看法那所以我们这一次的组成叫做新大同草根民主连线，那么这样的一个以所谓的跨党派，那以无党籍为主的这样的一个连线那么这个诉求其实还蛮清楚的。第一个就是我们希望在两党以外呢，有一条那么为整个台南、为台湾迈向一个新的时代的解决的方案、解决的政策。我想是第一个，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理想，不是只有不满两党，而是有具体的社会改革的诉求。上午记者会除了正式宣布连线的成立，同时嘛发表共同的政见，包括推动抢救少子化的政策、恢复区地方自治等。要恢复更较好的服务，互更较侪老百姓会当参与，所以呢，我们需要重新推动一个民主深化选举民主不是干那选举投票尔就是讲咱的这个制度爱检讨，所以我们在推草根民主。那么应该这个较大的这个地下区不只是过去台南县的这个乡镇市，包括台南市6个区包括安南区、南区、中西区，我感觉这6个区其实都也应该要走向区自治区长民选区代表民选再来爱有这个家己的预算家己的财源，那么落实这个草根民主。该连线目前总共有10位议员候选人，加上基进党4位议员候选人。虽然不是连线的成员，不过基进党台南候选人甲连线只是赤裸联名的关系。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伫湾里地区利林溪出海口有一只货轮，因为8月23号的大雨甲风影，造成船仔掉伫遐。紧急处理之后，船仔的头家委托拆解公司伫现场直接拆船，但是这项动作也引起当地民众的反弹，向议员陈情。现在画面当中看到的这台长咧风拆除的游轮，就是因为日前的热带性低气压所客潜伫咧利林溪的出海口，嘛因为船体受损非常严重，业者伫咧紧急处理过后，嘛甲航港局申请现地拆除，但是安尼嘛引起湾里地区的民众不满。甲议员订正过后，26号上午邀集相关的单位会勘，但是伫咧会中，议员罗坤福认为市府代表拢咧帮业者讲话，伊嘛非常不满，造成现场争吵不断。我甲你问看，你甲即个船东有关系无啦？我已经郑重，无关系无啦？啥无关？你我讲无关系，我讲话你对调啦？你学歹啥？为什么无关系？你免傻笑啦！你傻笑，你让我笨蛋嘞，真正。你今仔日若无关系，谁来解？口口声声拢替即只船东咧讲话啦。哎，我是要在是为什么？我青岛，渡头到尾拢替即只船仔咧讲话啦。哎，头条录影哦，放咧听就知啊。渡头到尾拢替即只船仔咧讲话啦。你可是台湾中华民国的官员呐，
你若是一个官员，你有无良心，你要替车的人讲一寡话啊。结果你毋是，你从头到尾拢替车存档咧讲话。最后经过双方的沟通协调，嘛决定要暂时停工，并由航港局将进前开会会议记录、甲全体评估报告交予议员甲当地里长，业者嘛要针对现在的污染问题进行处理。未来若是要复工，嘛要甲当地里长甲议员先开会。恁讲这只船啊，袂当刷走，安尼请恁出示这只船啊，无法度去驶，无法度去刷走，无法度拖走的报告。恁一定有评估嘛？评估讲伊袂当拖走嘛？报告提出来互阮。第二，这十几天内底开的会议记录，拜托，互阮甲互所有管理社6个里长，甲现场有污染的部分。先来恢复清楚，该发的爱发，该清的爱清啦，这敢有问题？无问题啊。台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安南病院扩大服务范围，伫安定地区甲安定区农会合作，运用农会大楼的空间，设立社区整合型长期照顾服务中心，提供当地老大人优质的医疗照顾服务。请揭牌。上午安南病院社区整合型服务中心伫咧安定区农会正式甲办启用，选定甲安定区农会合作，是因为农会甲安定区的乡亲生活密切相关。同时，农会阁提供了本会以外所处分部、港口分部、中沙分部、海料分部这总共5个所在。未来安南病院会当伫这5个据点轮流照顾着在地长辈。我们的据点这一次是首创在跟农会结合。所以我们在农会里面设据点，那这个农会据点的好处是人来人往非常方便，大家都知道地点。那第二个呢，我们希望借着大家很熟悉的地点呢，能够把这些政府的政策需要失能失智这些人士呢需要照顾的部分，把它结合跟医院结合在一起。那因为据点方便，所以我们可以把它一开始就突破这个一些障碍，很快就可以达到效果。第二个呢，农会还有4个据点。它有几个分会的据点，一个包括海寮、中沙、港口跟这个苏措，这几个据点呢，我们有能力的时候我们会往外拓，那这样子呢会更方便民众的这个部分。那除了照顾失智失能之外，我们希望能拓展第2点，就是说在他还没失智失能之前呢，我们提早介入、提早发掘，这样子呢可以使失智失能的人口数可以得到控制。安定区的老人人口持续伫咧成长当中，也因此，当安南病院提出这项长照中心进驻安定的计划时阵，安定区长就尽全力来协助，要来促成这项计划。安南医院的一个对安定区的一个老人，不管是老人之外，包括年轻人，我们都一并照顾了哦。那我想说，在安定我们责无旁贷，我们也在相关的工作上，我们也当然愿意来帮忙安南医院来努力来推动。我想，老人这个是一个不可避免的一个老人照顾上是一个必须是要面对的课题哦。那我们也愿意来跟安南医院这边来协助哈，在整个工作上的推动。安南病院未来将会伫咧安定地区设立较侪长照地点，来串联着医疗、长者照顾、预防、保健等等的资源，要来维护着安定区在地乡亲的健康。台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现代病院去年伫智慧医疗体验计划当中，南科的厂商有提供一批生理监视器的器材，予第一线医护人员会当随时守护患者的状况。因为效果真好，厂商伫计划案结束之后，决定直接将器材关予现代病院，也正式举办关键仪式。透过伫患者身上配备一台生理的监视器，并且以无线方式甲护理站的连线，安尼第一线的护理人员得当随时监测，当患者身上出现无正常的信号，都来当马上知影进行关心。买当节省病院的人力，则更加有效利用。而这套系统上有伫南科管理局长的见证，由南科的厂商正式将20台监视器、3台主机、甲3台荧幕关进予现代病院，场面相当温馨。有生理监视器的话，
那再加上它的中央设备，所以基本上护理人员他从护理站就可以直接看到病人的生理状况。当发觉有异常的时候，在额外的时间内，他可以再加紧去看病人。另外，这个东西可以直接连到我们的电脑资讯系统，所以他不需要再用手写去做一个抄录的动作。所以我想，这个东西对于护理人力、医疗照顾的品质提升是有相当重要的一个作用。新台币为了积极落实智慧医疗的服务品质，除了伫急诊、开刀房、甲产房来优先使用这套系统，未来嘛希望调向一层一机的配备来满足所有需要患者。等新闻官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和泰汽车将家己代理的大型车改造成为设备先进的管会车，关键予全国各地管会中心。26号即天，和泰9号管会车正式启用，未来将会巡回云嘉南地区来募集救命烈火。台湾用火需求迫切，敢若是云嘉南地区，每一天的基本量就需要1000瓦的火力。这个时阵，管火车就是非常需要的设备。和泰汽车为了协助募集医疗用的火力，将家己公司代理的大型车辆改造成为设备先进的管火车，要来关乎台南管火中心。预计伫咧和泰9号启用了后，每一天会当募集到2万地以上的烈火，提供予台南地区的医疗院所使用。请用剪，就给它剪下去。各位贵宾，掌声鼓励和泰9号捐血车从今天开始正式启用。台湾人民的捐血率啊，在全世界来讲的话，是全世界最高的，表示说我们台湾的人民非常的热情哈，对所谓的捐血活动来的话，非常的支持。那为什么我们要捐这个捐血车呢？其实一方面也是因为我们本身就有代理这个大型的这个汽车，所以我们用大型的汽车的底盘来打造捐血车的话，其实是非常的这个容易，而且我们也有这方面的一些技术的这个知道的一个 know how。那我们之所以另外一个考量也是说，其实企业哈除了赚钱之外，我们也是希望说能够善尽自己的企业社会责任，来回馈整个社会，让有需要血液的人能够因为我们捐血车的采血，然后能够得到适当的这个血液。和泰汽车其实从100年就开始捐车子给我们台南捐血中心，那这个已经是第3部车了哈。那过去的2部车其实已经捐了将近22万袋的血液，那这一次呢，其实刚好也是在我们比较缺血的时候，那当然和泰的呼吁应该会对我们的血液库存量会有帮助。那我们也希望借着和泰的抛砖引玉，能够让更多的捐血人来捐血，让我们云嘉南地区的血液都能够足够。为了让更较侪人响应捐血，和泰汽车今年已经办理超过270场的捐血活动，吸引15000人的加入，募集到500万 CC 的血量，创下和泰汽车家己的纪录。嘛希望透过这届捐车活动，提供上好的捐血支援服务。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休困者马上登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置晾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位伫东区的知名饭店推出年中庆活动，除了上优惠的专案，佮加上总价达上100万的抽奖，而且人客到饭店消费，佮会拨一部分作为年底公益活动使用，互民众会当消费兼做爱心。台糖中营酒店甲马年行动通讯行合作，
搭配出较侪的优惠专案，要来提供给消费者。饭店方面，除了餐饮甲大房方面有一个优惠，同时11月3号也有直播抽好礼活动，并且对即日起开始的年终庆期间，只要消费1000块，就会有一张摸彩券。上大奖阁有机会会当抽到上新的 iPhone 手机啊！今年台糖长荣酒店特别举办了一个时尚的年终庆活动。那这个年终庆活动最主要，我们希望说来结合我们马林通讯这边抽出我们2018年最新的 iPhone 手机 XR。那我们除了这个抽奖之外，我们还有各厅的一个回馈活动，我们有铁板烧。有长园中餐厅，还有我们的自助餐，那有各项的优惠活动，也希望邀请我们台南乡亲来享受美食，然后抽 iPhone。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在年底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春酒尾牙的优惠活动。那我们会在这个活动中提拨一部分的基金，来邀请我们台南的弱势团体，在年底的时候来我们台糖长荣酒店围炉聚餐。那我们也希望能够帮助这些弱势团体过一个好年。为着让更侪人了解到这届年终庆内容，饭店内底员工也用心制作了一段影片，希望会当吸引更侪消费者前来享受台糖中营酒店回馈在地乡亲的侪优惠好康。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由客家委员会、台南市政府民族事务委员会甲本台合作推出的好客之家电视学院，一礼拜要介绍客家流行歌曲，一领碰彩衫。即马就带大家一边欣赏歌曲，一边来学客家话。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小邓老师，我是小琴。小邓老师，今天我们摄影棚传来这音乐好好听哦，感觉好温馨哎。系哟，今本日好客自家天使后演节目啊，我哋爱来老观众朋友介绍客家流行歌曲哦。客家的流行歌曲，我印象中呢比较熟悉的客语流行歌曲，像是《C 妹俺讲》啊，还有《客家本色》等等。那我们节目单元呢，也曾经介绍过《后生爱打拼》这些歌曲。冇错哦，看来你嘅小琴主播啊，对你客家音乐嘅文化真经越来越专业，也更来更内行咯。小邓老师，今天我们好客之家电视学院节目要和观众朋友们介绍哪一首客家流行歌曲呢？所以不一样啊，哈！我一真感谢你台南市政府民俗事务委员会委托你台南地区宋子成有线电视台来直播好客自家天使后演嘅单元节目，本来老小青亮啥，大礼拜三有机会坐落呀老大家介绍客家多元客家嘅文化。的确是啊，小邓老师介绍过的歌曲哦，无论是传统的老山歌、小调歌曲、客语流行歌曲等等，都好好听哦。同时，为了制作节目顺利及版权和制作费的关系哦，这些歌曲几乎都是老师自己唱的哦。什么哦？按样讲啊，我就会懂排泄哦。当然啦，做客家文化嘅推广嘅工作啊，本來就要有一啲嘅使命感、老昂昂嘅精神。今本日我來老大家介紹客家流行嘅歌曲，記得你嘅節目嘅單元是介紹過客家作詞作曲家林志源先生。今本日我介紹耶穌歌曲，同樣咪係林志源先生嘅作品。客家作詞作曲家林子淵先生呢寫過《歲妹俺講》哦。林志源先生啊，佢本名叫做林庭雲啊，佢係苗栗頭份嘅客家人啊，1956年嚟出世，在短短26年嘅創作生涯當中，佢寫過將近有300首嘅國語和河洛歌曲。
下也写过别人书嘅客家歌曲。哇，听老师这么介绍，客家人才真的好多，好有才华，真让人敬佩啊！林志妍先生啊，佢做完了後呢，佢就正式投入作詞作曲嘅工作，從1989年時間嚟完成第一張客家專輯《四妹暗將》，也由於亞述《四妹暗將》嘅成功，帶俾林志妍先生當大家信心。佢也呢堅強認真來往客家歌曲創作方面來達標，天不從人言啊！從1993年，林志妍先生因為製作《做給男人愛有志氣》專輯，帶來茶貨歌聲，實在係你客家歌曲創作權當大嘅損失。那今天呢，我們節目單元介紹這首客家流行歌曲，據說也是很受歡迎的歌曲哦。今本日我來介紹嘅亞述客家流行歌曲。係淺淺嘅歌曲《一兩旁先生》，記得從民國94年從台南市立圖書館上課時間呢，19個亞述歌曲啊，有一個學員啊，重點就叫出來哦，來佢嘅歌詞係咁樣哦，秋風吹起熱槍冷，阿妹寄來一兩旁先生。交代愛身體愛補充，天寒時節愛做家底衫。從愛石頭路已經有3年，時常會想起阿妹嘅思念，錫自己心肝，終身唔敢忘。愛為什麼？愛為打拼，不負你期望。天氣漸寒。身着旁先生，秋江春風吹熱愛心肝。秋風吹起熱槍冷，阿妹寄來一兩旁先生，交代愛身體愛補充。世界愛着家頭衫，春來石頭路已經有3年，時常會想起阿妹嘅思念，錫自己心肝。新聞之後，咱趕快來關心氣象。明仔載是節分有時好天的天氣，溫度26度到32度，落雨幾率1成，海面平均風力4級到5級，上加總共是7級。感謝你收看9月26號的中嘉台南電視新聞，我是陳美全，咱再會。察局第3分局选定入门社